大家好，我是江佳玲 Erica， 然后我现在还是学生，平常有做一些 model 的兼职，拍一些平面的广告。其实是比较喜欢户外的一些活动，还蛮喜欢踏青的，骑脚踏车，然后听听音乐啊，看电影。平常最喜欢收集饰品了，因为我觉得呢，女生呢穿衣服饰品其实还占蛮重要的。然后像比如说这个，然后我自己还有收藏很多可爱的戒指，然后一些项链，然后我都还蛮注重保护它们的，都会收到盒子里面。然后像我手上也有戴一个戒指，然后我会建议女孩子呢，假如你要手上戴戒指的话，其实要手指长比较好看，所以就可以涂一些裸色系的指甲油，会让手指感觉比较长。然后呢，像这种 bling bling 的这种手环的话也很可爱，像你夏天的话，如果穿黑色的背心，戴上这个的话还蛮抢眼的。然后像如果说你去一些重要的场合，如果有黑色的洋装啊、小礼服都可以搭配哦。跟大家介绍一个我超喜欢的发箍，它是一个猫耳朵，因为我自己还蛮喜欢猫的。再来看，是不是很可爱呢？因为我现在在当平面 model， 然后我未来呢，希望能朝一些广告啊、戏剧发展，希望有这个机会，然后也希望自己多挑战不一样的工作。谢谢。